这是干什么？往里面拍一拍啊。这几个小破孩啊，这时间长不得抑郁症了吗？还有黄胖子，你不是不在这玩吗？这也不行啊，日子还得过呀。要不咱出去吧，走走走，起来，吃饭了。我一手就把你们俩给抠起来了，起来，嘟，嘟嘟嘟，外面雪都开始化了，那小树枝都发新芽了，走吧，咱出去溜达溜达，散散心。来提够，咱挑个好地方玩呀，菜呀，要不一个醋溜滑把咱嘴给摔歪了。就像你那个薛定谔的娘一样，狡猾，你得大大的狡猾，我这脚不滑，我掐指一算，我觉得你要摔呀。哟西，这个雪呀，这两天化的可太快了，我觉着一个礼拜左右可能就化完了。等雪化完之后呢，香菜来的时间应该会少很多，最少少一半吧。我预测一波，不知道准不准啊。因为它熬了一冬天了，现在瘦的皮包骨的。新发的树叶里面很有营养的，它需要快速增肥，补个膘啥的。而且它前一阵和那些野生的公狍子厮混了得有一个多月的时间吧。很有可能也怀上了。如果我猜错了呢，他还是回家特别的勤，那我就不回家了呗。我没事就领着他到山上觅食去。我个人的安全情况呢，大家不需要担心，我野化完成了，属于是。我说话现在好像有气无力的，没办法，家里的空气太沉闷了，这几个孩子屋里外面找啊找啊的，最近有些难熬啊。这几期大家的评论我都看了，逐条看的。有的朋友切中了我的要害，狗子呢确实是一早不一晚的。这个山上呢，黄猴雕啊、山猫啊都有，如果别的小动物再出现什么问题的话，不得疼死我呀。不能再这样了，我得向前看了。对了，先看看我的鞋吧，一点没湿。我磁悬浮过来的，就是飘过来的，厉害吧？拍摄唠嗑加跳石头，三合一。前面那小子，你也该交新朋友了。狗子呢？咱们就不选和涮狗一样的了。我觉着吧，谁也不是谁的代替，他也是一个全新的生命，一个新的朋友。而且涮狗没有人能代替，来的都是后辈，都往后稍一稍。别抓鱼了，哎呀，他是个脑子呀。咱是不是得选个聪明点的新朋友啊？这要是脑袋不太好使的，不直接让他给带歪了，到时候冬天他俩下河抓鱼去，然后两个都冲跑了，那我捞哪个呀？以后不会这么沉闷了，明天会更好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